哎，你在搞啥？我还以为是老鼠呢，搞得哗啦哗啦哗啦响。不是啊，我就看这个冰箱怎么不结冰啊？要不要去买个冰箱回来冰啊？我就担心我这个是我怕坏了呀。这能坏啥？我怕到时间臭了，这个本来要结冰的，我们这个只有一点点结冰的地方，你看这些肉全部放在下面都不会结冰，我都怕坏了。没事的，我跟你说，我有一个好方法，你把这么多肉放在锅里面全部煮熟。煮熟吃不完那不就丢了？我才不上你的当嘞！你天天吃就是咯。那我天天吃，我一下2下我吃到完这么多肉啊！我跟你说啊，你早餐吃肉，中餐吃肉，晚餐吃肉。不就可以了吗？能吃几天？那我吃，你看这个肉都不结冰，这种油都抽出来了，抽真空油都抽出来，我就怕坏了。不要吃米饭了，都吃肉。这吃不下去呀、你看。还有你吃不下去的？你看这一坨都抛起来了。哎呀！你看，本来抽的真空都是吸下去的，这一坨都抛起来了。我靠，那冰箱都是肉满满的。你赶紧去给我买个冰箱啊！我怕到时间坏了，我这个就几百块钱嘞。上面是你灌的火腿肠，中间是啥？中间香肠跟鹅肉。你看腊肉都不会冰，你看这个鹅肉倒是冰起来了，冻起来了。你看那个腊肉都不会冰，放在下面我就怕坏。所以我来看看。这是啥？这是猪蹄啊！这下面，哎呦，这下面都是腊肉。是啊，你看这猪蹄都不会结冰耶，我就怕坏呀。你这个人呐，哎呀，好吃的人就是不一样，都是肉，都是你吃的。什么叫都是肉啊？那难得回家一次，不都多带点家里边的特产啊？你赶紧去给我买个冰箱啊！到时间坏了，你看我要吃好久哎，你在这里又不给我买肉吃。你回家拖肉过来吃是吧？是啊，都害得我回家拖一命马上，你都不给我搞一下。冰箱你自己买就是咯，我哪有钱给你买？我没钱。你给我500块，剩余的我填进去。我还问你啊，家里洗衣机你打算什么时候买？洗衣机啊？你上次把那个洗衣机卖掉了，你天天吵着买冰箱买这样，你家里洗衣机怎么办？天天洗衣服用手洗啊？没事啊，明天我就去把洗衣机拖回来了，你放心。你去哪里拖啊？我上次那个不是卖了300块吗？明天我去20市场200块给你买一个大一点的还。啊，还有你这样的？什么叫我这样的呀？那不又赚了100块了吗？你看你以前买那个600块钱那么低点，洗衣服多洗2个都洗不下去，还说明天我去买个那种大洗衣机那种，买回来呢可以洗好多衣服一次性，可以洗2个礼拜。哎，你这个老杨，那200块钱你出啊，我不拿啊。我出嘛。你要买回来那个也不能洗，你自己再去买。行啊。不能洗，你再去买个新的。不能洗，我就换一个2手的不就可以了吗？拖回去叫他重新换我一个不就可以了吗？我还去买个新的，我这有病啊，真的是。我发现你这个老杨现在满脑子都是不知道是什么主意。哦，我知道了，明天我去看一下有没有2手的冰箱。你看我这多好啊，洗衣机我也捡2手的，冰箱我也捡2手的，老公我也捡2手的。你看我这好多东西都是2手的，我感觉。还有你也是2手的。什么叫我是2手的？我都不知道几手的。我靠，你这个人，你给我说实话，你到底是几手的？还说自己都不知道是几手的。那不是啊。那你几手的？我离开了我老公，我还又找了你。那你到底是找了几个了吗？我也不知道，我数不清的呀。我也不知道我是几手的呀。赶紧你的人走，我不要了。你还2手，你现在连2手的都不如了，不知道是5手还是8手。明天我去买个2手的冰箱，2手的洗衣机。你看我家啥都是2手的，睡过床都是2手床，人家睡过的。所以说明天我要实行2手货开始。我跟你说，就是你这种人，2手货对你家都是收拾了。我收拾啊？你自己都不知道是几手的了，10手还是8手啊？贵，还有我10手8手，100手。我刚刚问你，你不说你都不知道你自己是几手的了吗？是啊。哎，看你恶心烦，懒得理你。